开始了，开始了，开始了。应该等他们，等他们介绍，等他们介绍。所以要直接开始。那个熊哥，应该会先介绍啦，介绍，然后介绍裁判。好了，对。熊哥，送大家礼物，好不好？在我们手上。那我们现在要马上进行我们的比赛，八号球的单打比赛。好，那有请我们这边的陈教练，掌声欢迎我们的选手江振强教练好。那在我们这边的选手，有请我们大魔术师 Emerald Rose。好了，那回到我们的比赛现场哦，这一点是第十二场比赛，那比赛项目是八号球，由中华队江振宇对上大师级的人物 FN Race。FN 第一个冲球，看他怎么冲，看他怎么什么力道的冲球方式。冲球，哎，母球进袋了，歪了一下，歪了一下。现场的朋友，我们在工作区安排的这个几位选手签名，安排几位选手签名活动，大概二十分钟。那如果有空闲的朋友，工作区来排队，可以拿您的您买的这个证品，或者是这个大会纪念品，请选手来签名。我们在工作区安排几位选手来签名，有安排签名活动。好，那江振宇应该是选择大花哦，大花的那个难度的话，九号球应该是会过了，应该是会过了，要不然他不会选择大花。那看他选择哪一颗，选择打十三号的话，那应该不是做十号就是做九号。两颗星出来，这个角度看九号能不能过。如果九号能过的话，先把九号球先解决。选择十一号是要做力量。如果十五号会过的话，
可以再选择15号代开。那如果15号不会过的话，就是先打10号，再做15号。敲到6号可能就不妙了。对啊，怎么会去选择绕两颗星呢？我这是算一个比较危险的路线。对啊，因为它6号球是比较靠近台边的，两颗星要闪过真的要非常的细腻。现在应该只剩下9号球能打的吧？9号球中带。是9号球底带呢？是9号球底带还是9号球中带？ 10 seconds. 好，有准，好球。你还带到5号球，顺利做到15号。走两颗星，走两颗星啊！出来做14号，14号应该是做中带，对啊，然后做稍微直一点，然后再推杆两颗星做。哎，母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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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呦！直一点的话就刚好哦，刚刚好，刚好这个母球对定住或者是推杆一颗星，富贵险中球了哈、嗯，没有问题，1-0。主要是那个9号球真的打的真的是准。希望江振宇哦，这一场可以拿得胜利，那把比数扳成6-6。好，这是12点的比赛。观察张振宇这次的冲球，哇，冲得不错，有球进，球形也算松散哦。但是上面这几颗比较不好处理，小花比较不好处理。看他怎么选。其实应该是看第一颗球哪一个花色比较好打。对。其实大小花都有难度。对啊，选择11号大花。选择11号大花的话，那10号跟12号就是问题球了。喂、欸，哇，这个应该不是他指定的那个球哦，他直接换 FN 上场。他很想要借球之后，然后去代开12号跟10号球吧。那现在这样子问题解开的话，就小花会比较好打了。应该是会把下方的小花先解决。
应该是要做一号做过头了，可能会回头去打这个下方的五号。五号打五号，然后低杆点一下之后，然后再做一号球，轻轻的点一下。所以他一号球是要留到最后。他如果选择做三号的话，一号球就是最后一颗做八号球。带了一下。对。所以这一颗球就有一点顺着，然后下个左塞一颗心。哦，结果他要先打这一颗。推一个两颗星，推八号球中带，哇，没推到，哇，哇，现在这样子，来看一下魔术师要怎么表演呢？怎么施展魔术哦？还是要一颗星借十一号进呢？中带，中带，这个怎么打中带？哦，他是保球。哦，他要保球，对，要保球。哎呀，还是可以保，厉害厉害，一比一。他是利用旋转的方式让直球再更薄。对，稍微直球会稍微有一点转弯的效果。对啊，稍微再改变一点角度。Evren 这次冲球应该又是控制力道了，对，又是一个控制力道了，但是冲球还是没有球进，对，没有球进，第一次开球是喜带，第二次开球是没进。这一盘球应该是会选择，哇，八号球只能打另外一个，哇，另外一个底带也是被挡住了，哇，这个排球都因为裁判有打定位过了，所以会比较好排一点，就排在固定的地方，让它比较好粘住。想要选择小花，因为小花比较稍微比较难打一点。那这一颗球应该会去带一下吧，应该会带一下四号、八号。哎，没带到。哇，结果没带到的话更美哦，因为带到这个一号、六号。哦，但差别是这个四号。四号球是有一个带可以打。左下方底带还可以打，那就变成三号球要角度要留得好一点。那这一颗球应该是选择六号吧？六号轻轻的推，然后做一号球中带。轻推，然后一号球做中带。看一下一号球的角度。这样子看来，应该一号球的角度应该是偏直，应该又是顺势的带下来吧。对，偏直，然后底带应该是会过，
对啊，七号可能就是做二号同代吧。还是他这一颗球七号球直接就做四号球。这做三号球，这个角度就要做好一点，要不然就选择一颗星做中带，选择一颗星，然后敲八号，这样子也可以做到四号球。就有要有一点顿推的感觉，一点点。哇！哇！结果好打的没处理好。球的时候就会有一点，有一种那种一直想要控制母球到哪里，然后子球的准度就疏忽了。因为加上其实台湾是很少很少在打八号球的。对啊对啊。就像魔术师现在应该会把十四号球留到最后一颗了。这样会比较好，方便做八号。哦，做直一点，然后推杆一颗星，做十一号球中带。推杆一颗星，做十一号球中带，然后做尽量做直一点，尽量做直一点，然后再定杆做十三号球的中带。来选择一个定杆。对，然后再来看一下，然后十三号球再一个定杆，十号球的，哎，好像有点溜掉的感觉。那这个角度就要做好，十号做十四号这个角度要做，因为他刚刚那个好像有点溜掉，所以母球好像跑得比较前面一点，所以现在十四号的角度要做好一点。或者是去带三号，或是闪过三号也是可以。哇，真是细腻啊！细腻啊！刚好坐在这里，然后大家还方便坐八号。对啊，就哦，应该是来一个拉杆啊。这八号球的造诣真的非常高，来个拉杆，漂亮！我那个角度真的是做得留得很好哦。大家都忘记了，其实 Efren 大概在前两个月吧，才在美国连续拿了两个这个八号球的冠军。对，八号球的冠军，然后不管小台的、大台的，好像都是达到很好的成绩。那虽然这个准度，老实说没有年轻的时候好，但是说真的，母球以及一些这个观念，处理球的观念、啊，对，走位真的是非常非常适合年轻选手下去做学习的。风球有没有进呢？好像没有球进。哦，对，确定没有球进。好，那换 FN 这盘球应该没意外，应该是小花的啦。没有意外，应该是小花。大花有一颗十号球难处理，应该是选择小花。
选择一个二号球，二号球做四号球。哇，定在台边，那四号球就轻轻的打进去，做到七号球。推杆一颗星，这样子应该会选择，应该是选择五号球。号球会选择什么杆法呢？低杆。力道不够。还是要拉，结果他选的盾。那现在是要打一号吗？打一号，打一号左上方底带吗？哇，还是打六号。六号会过。还是会过哎、欸、哦，真厉害。哇，你看这个球形就，这个球形就不好处理了，因为他七号球好像只有一个带口。三号球哇，这颗路线这样做三号球真的太难了吧！两颗星中带吗？两颗星做中带吗？这七号球稍微不够拉哦。应该是拉不过去的啦，对，对啊，所以应该要借他的，借九号球，借九号球一颗星，然后右塞再弹回来。哇，哦，他是收一个杀球，然后拼八号球，所以他们在打球只要有角度就好了，对，远距离是没差的啦，好架杆比较重要。哎、欸，差一点，这样进是输哦。哇，这样就输了，这样是输，观众以为这样是输了。对对对，二比二哦，这张进去。对，因为八号球最后一颗八号球是要指定带的。就可以得分的。嗯。不知道的人以为魔术师又在表演特技。对。我们来看 Evan 这次的冲球，稍微有控制力道，但是加强了一点点，还是有在控制力道。一样的结果是没进。那冲出来球型都还蛮好使的，对，都没什么集团球。他就刚好控制那个散开的那个感觉。还是选择一个比较好打的、比较好打进的球。大花的话，应该是只有十二号球比较好打。十五号一定要先解决，要不然这一颗九号球就没办法过了。哎、欸，哇！南下杆又要送长杆，又要下塞，稍微有点身材、哦嗯，对，难度就有点高了。
怎么会热呢？你看 Everyone 完全都没有流到一滴汗啊，他们真的很习惯了。这个球做得漂亮，打十五，打五号，一定要带一下四号，不然现在四号是没有带的。对啊。而他这一颗球，四号也可以打那个左上角左下角的底带。好，还是要打左上角。一定要先解决啊！没解决的话，那个八号球会很难打。就专心的打进去啊，先固定再讲。我记得这个双打的时候，他有一颗类似的角度，后来 KO 了中华队哦，但是这次没有，差了一些，差了一些。招牌姿势，抓一下头。抓一下头，然后看右那个右上方。现在坐到这里了，又有一点尴尬。要打一个南加杆的十一号。还。回头打这个九号比较好下杆，对啊，来个两至三颗星做十四号球总带，对，两至三颗星，再弹出来一点，弹出来也可以，哦、还有14号，还有十一号、十四号都可以，十一号、十四号都可以打，好，他选择要打十一号。然后再打十三号做十号。然后再下来做十四号接八号啊，不要太直，不要太直，哇，还可以做一个潜水，哇，这个细腻度有发挥出来哦。潜水，然后再上来打十四号的中带，顺着打进去，不要再跑了，稍微又多跑了一点。底带吗？刚好底带可以过，打底带比较方便做八号球。好，没有问题。掌声。3-2。冲球稍微冲歪了，可是却有进球，球形也蛮散的，有机会取得两局的领先。应该是选择大花了。稍微没有定住哦，有一点歪的。对，那有一点角度也好啊，比较容易跑往上跑。这个应该要闪过吧，还是要带一下？
闪过，没有问题。那接下来呢，也可以选择打13号做9号球的中带。选择要打14号球吗？这样的话应该会往上打的。上打，然后好的，该停。那现在就13号做9号，应该是同带。结果他选择12号，要拉杆吗？还是要推杆？还可以推，推杆一颗星。刚两颗星，这个、角度就做的不是很好，因为这样子做中带就比较难做，因为力道不好控制。要不然就，我看应该是选择一个盾推了，轻盾推，哎呦，我说刚好了，打进中带刚好做到8号球啊。选择一个中杆吧，中杆两颗星做中带，8号球中带。不管是路线还是这个力道都掌握得非常的好。哎呦，好球好球，4-2。我老实说，小将这个八号球真的打得非常的好。今天中华队大战重要的9号球啊、8号球或是10号球啊，大概都是太保进去比较多，都是打偏保。好，来观察一下 FN 这次的冲球，又改变，换地方了，对，再斜一点，力道应该还是会控制一样的吧，又是。哎，有加压了一点点，有进了，并且母球控制得非常好。这个球型应该是选择小花吧，小花会比较好处理。对，因为移动比较近。对啊。然后现在七号下来可以处理36这里。对。一定要先把下方的先解决，对，那上方的就多个洞口，啊，应该是留2号吧，留2号做8号，对啊，这样会比较顺一点。哇，这颗夹到第一杆呢，哇，他自己非常不满意哦，那就只能打3号球的中带了。或者是2号球能不能打呢？3号球中带，就只能这样打而已。
保球，四号那是保球。拼四号，结果四号还进呢。母球喜带，不然四号还进呢、啊啊。还有这种事？啊，那这一盘球应该也没什么问题了。点一下做十二号球，对，然后再定杆做十五号球，或者是十四号做十五号也可以，都可以，对，然后一颗星出来做中带，十四号做中带，对啊，然后直一点的话就定杆。如果有角度的话，看是要推下来还是要怎么样，轻推下来做中带也可以。对，那现在就看他要做十一号，十一号做十号，还是要十号做十一号？应该是会选择十一号两颗星做十号中带，可是角度应该要做稍微做。做潜水一点会比较好一点，啊，这样就比较不好，因为他还要再往上跑。八号球那个底带不知道会不会过，八号球如果底带会过的话，那就轻轻打。母球，哎呦。对，然后刚刚那颗十一号球，再处理，先打十号。嗯，十一号球，如果你要打十一号球是可以的，但是就是你两边要分好，两边没分好的时候，你那个要做八号球就不好做。虽然是好打进，但是八号球不好处理，然后问题又出现了。小拉拉四比三，小亮这一盘真的很可惜哦。应该是选大花的，对，因为这个四六这里，对啊，然后三号啊，小花的三号四六那边都比较难处理啊，因为大花刚好有个十号可以打，对，然后十号顺势下来又可以做到九号。顺顺的打进去就做到了。哎、欸，哇！哎呦呀！哇，这个啊，还是想要稍微再带一下这个十三至十五，应该是想选择闪过，因为杆法下去太低了，有可能会进哦，这颗有可能会进哦。
该是没办法。有，你看这个角度，欸、这样就有机会了。还有缝哎、欸。对，所以这个这颗是有机会会进的。就先打进的啦，先打进的啦，然后再来想办法啦。因为没得选择。对啊，你打十四号进去也没什么球可以打，就看是不是再带一下十三号。哇，派保姆球，哎呦哇！十一号能过吗？还要再拼。十一号能过吗？哦，我还以为他会打一个比较轻柔的杆法，那现在这样子就还要再拼了。十二，哦，他选了一个 kiss， 那就表示十一号是不会过的、啊。哦，有这样就有机会哦。这 kiss 只要稍微修正一点，这个 kiss 进的话，母球还是要稍微控制一下。对。要不然打进去也没球的可以打。哦，已经没有烟场了，要出杆。准好球，然后再走四颗星上来做到十四号吗？哇！掌声！哇，这颗算有拼哦，还有进，还有做到。好了，这一颗球应该就是十四号，也没别的颗星了。三颗星出来做十一号，对。然后那个角度要做，因为十三号只能打一个带而已。这个不能做太直，不能，千万不要做太直。哇，前面的都白费了哦。他那个应该是旋转没出来。对，因为他用左手出杆，旋转他那个旋转没有出来。其实应该不要用力，应该要顺一点，要旋转强一点。指定十三号，虽然我不是魔术师，但是我也会变魔术吗？秀一下吧。八号球最怕就是吃到自爆啊！就第一颗球就是关键，第一颗球下去就是关键。六号中带，有，但是母球，哇，停在洞口，力量还是太大了。他已经想要放一个轻功了。现在这样子的话，应该选择二号球吗？还是想吊球呢？一号球会过，哎，哇，应该刚应该还在考虑说，如果没打进的话，但其实还在打，因为小将只能拼，那他拼的这个不过只要进，然后再做到这个十一号、欸，哎。可是魔术师选择这个力道也是对的，对，因为他如果太轻的话，没进那十一号球就可以直接进攻。对对对，也是经验也是相当的好，就很了解自己啊。好，现在小将还在拼，然后拼这十三号之后。准度好，然后还要这个走直台，两颗星从二八冲穿过来，应该是可以的。然后这一颗球八号球做右上角的底带，中带底带应该都可以。对对，现在先解决眼前这个问题，专心的打进去啊，反正怎么跑都是这样子的。啊，他又多了一个旋转，哎，还不错，但是结果还不错。
掌声鼓励。5-3，拼盘。好，跟大家趁着这个时间介绍一下待会的赛程哦。这一场呢是3点到4点，江振宇对上 FN。那4点到5点由郑玉轩配上秉忠，哦，对上 Jeffrey 还有这个 John Cha 哦。那5点到6点呢是邪神对上 Carlo， 就是昨天那个比赛的翻版哦。让看 Carlo 哦有没有机会复仇成功。那再来哦，邪神配郑玉轩，然后这个 Inacio 跟 Fren 哦，然后张龙林，最后一场是张龙林对上这个就是 John Cha。好，来看一下这次的风球，还是没球进。那这次比赛呢，我们也是特别感谢大武的新时代购物中心为我们提供优良的场地。那特别感谢赞助商哦，这个小坦克，然后 Longassi、Philly、阿拉米斯球，然后还有美洲豹、CPBA、AL 以及人杆，特别感谢。是选择15号定杆做14号，还是会选择小拉呢？小拉一颗星，然后做10号会过吗？这样应该会带到8号球吧。看他选择14号还是11号。14号的话，应该是选择11号。11号就推杆一颗星，对，推杆一颗星起来，然后看哪一颗球比较好选择。好，选择14号，那就推杆一颗星起来做13号，尽量直一点会比较好。就有两颗球，两队要打成平手了哦。有一点角度的话，那就是右晒一颗星做同带。这张如果再拿下来，就变成6-6了。好，没有问题。问题最后一颗8号球。好，恭喜！好了。那两队又打成6-6了，我们休息一下，4点哦，4点整回来，拜拜。